接下来呢，我们要分享关于股权行使的相关法律问题。实际上呢，我们前面已经讲过，就是股权的主要权能呢，包括股东的分红权和股东的表决权。那么关于股东分红权和表决权呢，同样要经过公司的治理结构来实现。而且呢，在关于分红权和表决权的实现方面，股东会的决议起着至关重要的作用。那首先呢，我们来看一下关于分红权，就是在股权实务当中，分红权的纠纷呢也是非常多见的。那为什么股东之间会有关于分红权的纠纷？我们先看一下关于分红权公司法的规定。实际上呢，在公司法中对分红权的规定呢，那就是公司有利润，股东就可以分红。但是呢，公司的利润，股东在分红的时候它是有顺序的。公司当年的利润首先要交税，交完税以后，税后利润呢要提取公司的法定公积金。法定公积金呢，它的用途主要是弥补公司以前年度的亏损，或者用来扩大公司的生产经营规模。而且呢，对于法定公积金的提取比例，公司法是有强制性的规定的，就是公司当年的税后利润当中必须要提取10%作为法定公积金，只有这个法定公积金的总额超过公司注册资本50%以上的，就可以不再提取。那就是说，公司也是为了防止弥补亏损，或者说扩大生产经营规模，必须要留存这么一个基金。这是关于法定公积金。那么提取了法定公积金以后呢，公司还可以根据实际的需要提取盈余公积金。然后呢，公司也可能会提取其他的一些发展基金。那最终公司分红的利润，就是公司拿出多少利润要在股东之间进行分配呢？这个是由股东会做决议来决定的。所以说呢，分红呢，我们总的来说呢，要把握三个原则，就是要分红呢，肯定是要有利润可以分啊。所以说有一个无盈不分的原则，还有呢，公司的利润首先要交税啊，就税收优先原则。那再一个呢，就是税后利润要先弥补亏损，然后弥补完亏损以后有剩余的，才能在股东之间进行分配。再一个呢，就是股东分红的一般程序啊，我们知道公司的董事会，它作为公司经营管理机关，它要先制定一个分红的方案。那么这个分红的方案呢，要报给股东会啊，股东会作为公司的权力机构啊，它要对分红方案做决议啊。股东会做完决议以后，通过了这个分红方案的话呢，才能在股东之间进行分配啊。这是关于它分红的一个程序。那么在实务当中，经常会股东之间因为分红的问题发生纠纷。我们在这个公司诉讼当中有一类专门的案由，就是公司盈余分配纠纷。那么对于公司盈余分配纠纷呢，一个是我们要注意的，就是说，如果公司不分红的时候，股东可以起诉公司要求分红。这个时候呢，在诉讼中要列当事人的时候，他是把公司列为被告的啊。就是股东起诉公司要求公司分红。再一个呢，就是在盈余纠纷当中，股东要起诉分红的话，他必须要有股东会的决议。也就是说，你在股东会没有做出决议的时候呢，股东直接起诉要求公司分红的话，这个法院是不受理的。还有呢，就是如果说公司存在违反法律规定，滥用股东权利导致公司不分配利润，通常呢是控股股东或者大股东滥用股东权利，最终呢就始终不分红，或者说连续几年不分红，那么这种情况下，如果给其他股东造成了损失了，就是要求分红这个股东，即便是没有股东会决议，也可以要求分配利润。但是一般情况下呢，就是这个公司盈余纠纷的诉讼当中呢，必须原告作为原告的股东，他要有公司的股东会的分红的决议。所以说呢，我们在实务当中要注意的就是什么呢？我们在制作公司章程的时候，要把分红权的内容呢，在章程当中做一个设计。就是因为什么？控股股东啊，或者公司大股东或者控股股东，他通常呢，在公司是担任董事会，担任董事经理，他在公司任职。那么他在公司任职的话呢，他可能就会拿报酬。就是说，这个大股东呢，他可以通过获得报酬啊，或者是其他的方式，把利润拿走。但是呢，他在股东会上合作分红的决议，这样的话呢，就会损害到中小股东的利益了，中小股东就拿不到分红了。我们的这个假设就是说，中小股东他不在公司担任职务，或者说有一部分股东在公司担任职务，那么他可以通过获取报酬的方式拿到这个利润。但是有一部分股东他不在公司担任职务的话呢，股东会不对分红做决议的话，那这些不在公司任职的股东就拿不到任何的利润啊，从公司他拿不到任何的钱。所以说这种情况下呢，我们要做股权设计的时候，要事先考虑到这样的一些问题，那就是要在章程当中事先设计好。那如果说公司本来有盈利，但是呢，股东可能不做决议分红，那怎么办呢？我们在章程当中可以设计可以从这么几个方面进行设计。你比如说，我们可以在章程当中确定一个分红的条件就是比如说，我们就可以做一个约定，说公司的利润达到多少的数额的时候，公司必须要做出股东会决议分配利润或者说呢，确定一个分红的时间那就是利润达到多少数额的时候，在多长时间内必须要分红，或者说必须要在由股东会做决议，股东会做出决议以后呢，在确定的时间要向股东分红。还有一个方案呢，就是我们可以限制大股东的利润分配表决权。那我们前面讲就是关于分红权的比例，就是分红权的比例呢，可以不等于出资比例不等于表决权比例。所以说股权的比例是完全可以设计的。我们前面讲了，因为股东的出资方式，它是除了法定的出资方式之外，我们做股权设计的时候呢，可以把人力资本的方式呢设计到出资方式当中去。所以说由于设计了人力资本或者是资源呀，或者是管理经验这样的一些要素把它作为一个出资方式设计进了章程当中，或者是设计到股东协议当中去了所以说呢，
就股权比例就一定和出资比例不相等了啊，这是我们前面讲的一个重点内容。如果说公司的股东的出资方式当中不包含人力资本，不包含资源呀，或者说管理经验这样一些要素，所有的股东都是按照公司法规定的出资方式来出资的话，那出资比例和股权比例一定是相等的啊，就所有的股东的出资额它都能折算成货币的形式，所以说出资比例和股权比例就是相等的。但是由于我们要把人力资本还有管理经验还有一些其他的资源渠道这些都要作为一个出资方式设计进去的话，我们说由于人力资本它没有一个客观的价值评估标准，所以说这个值多少钱呢，只能是股东之间协商来确定一个数额。所以由于把这个人力资本的价值加进去了所以我们通常说的出资比例就是在工商部门可以登记的按照能够折算成货币出资比例，它和我们设计的股权比例就一定是不相等的。那在这个过程当中，我们在设计股权比例和出资比例不相等的时候呢，我们还会设计进行一个表决权和分红权的分离啊，就是分红权也可以，分红权的比例也可以跟表决权的比例不相等。所以说，因为它是属于公司的一个全体股东只要同意，全体股东只要达成协议，那么属于公司内部的事项，所以这个都是法律不限制、不禁止的。因此呢，我们在分红权在章程当中设计分红权的时候呢，我们就完全可以限制大股东的利润分配的表决权。那就是说，为了防止将来大股东利用自己的控制权，在股东会上不对分红做表决啊，就是说他始终就是反正大股东自己拿到钱，他可以通过拿工资或者拿报酬的方式自己拿到钱，那他不分红，这样的话中小股东利益就没法保护。那怎么办呢？我们就在开始设计章程的时候就设计这样的条款，对于大股东的利润分配表决权来给他做一个限制。比如说大股东的其他的表决权占到70%以上或者60%以上，它是占2%以上的，但是呢对于分红这个事项的表决权呢，我们可以给他设计占一个小股，而有股东呢在分红权的表决方面占大股啊，占一个高的比例啊，这个呢当然是可以的啊，主要还取决于在公司设立阶段股东之间的一个协议，股东之间的一个合意。说我们说股权设计嘛，那就像是一个君子协定，你在公司创设之初，大家都是为了共同来经营一份事业，共同来经营公司，那么一定要把各自的要求、各自的愿望都要讲清楚啊。首先我们做一个君子协定，那以后呢就不会因为有一些事项股东之间达成协议导致股东关于股权的一些争议啊，或者说最终导致公司出现僵局啊，最终出现一个两败俱伤啊，公司也会解散这样一个结局。所以说事先做是一定是我们说就是一开始的时候喝得好才能喝得久啊，就是这个道理。这是第三个方面啊，也就是第三种方法。那还有一种方法呢，就是可以制定不分红的话股东有权退出的机制。实际上呢，在公司法当中呢也有规定，有限责任公司在公司法74条规定了，如果说公司连续5年盈利但是呢公司呢连续5年不分红，这5年是连续盈利的，那么这种情况下对于不分红决议持反对意见的股东就可以要求公司回顾他的股权。那就是说对于股东来说，尤其对于一些小股东，他可能并不实际参与公司经营管理，那他当初投资公司的目的可能就是投点钱自己赚点钱，就是为了这个分红获得一点回报，但是公司一直在盈利，他就是不分红他也拿不到钱那这样的话小股东肯定不干了，那怎么办呢？如果说法律规定是一个5年，也是5年不分红的话，那我就有权要求公司来回购我的股权我不干了，退出总可以吧这是法律规定的5年，但是呢在实务当中，往往小股东觉得5年时间太长了，那我们就可以事先在章程里面约定一个比较短的时间，比如说你连续2年公司盈利你不分红，或者说连续3年就比5年短一点的时间都是可以的。那么通过这样的一些方案的设计，我们就能保障中小股东的分红权的实现。那这是关于分红权我们要说的。可以讲就到这里，请您休息片刻，捂住您的眼睛或做左眼保护操，一定要保护好自己的视力。OK， 请继续学习下一讲。
除了分红权，还有跟分红权相对应的一个股权的权能，那就是表决权了。实际上我们说股东的这股权的权能啊，最重要的就是分红权和表决权。那分红权呢是关系到股东的利益啊，公司那对于股东来说，投资公司的目的啊，非常重要的一个目的就是为了赚钱。那这也是体现了一个公司作为一个上市主体隐匿性的一个特征。那么对于股东来说啊，投资公司肯定也是具有隐匿性的目的啊，我就是为了赚钱。那再一个呢就是表决权啊，因为表决权呢，股东通过行使表决权呢，它能把握公司的控制权，或者说对公司控制权施加影响。那如果说你的表决权比例达到一定数额的时候，你就能够直接控制公司，或者说你的这个表决权的比例达到一定数额的时候，你会对控制权有影响。所以说呢，控制权啊，你只要能控制到公司啊，能对控制权有影响的话，那么对你的分红权呢，它也是一个相互支撑的一个这样一个作用。那么表决权呢，表决权和控制权的关系呢，一个就是表决权根据公司法的规定，股东的表决权的比例它和控制权密切相关，大家应该都非常熟悉。你比如说关于我们前面一直在讲的，就是我们在做股权设计的时候，出资比例和股权比例不相等啊，我们设计就是出资比例不等于股权比例，然后股权比例呢又可以把分红权和表决权分离出来啊，表决权比例也和分红权比例也不相等，这个都没有问题。那对于股东来说，如果要把握公司的控制权的话，那他首先还是从表决权比例角度入手。如果说你的表决权比例能达到67%，或者我们说66.7%，也就是我们常说的2/3以上的话，你对这个公司就实际上就有了绝对的控制权。因为公司法规定，对于有限责任公司来说如果要修改公司章程、公司增减注册资本、公司合并分立、变更公司形式，还有公司解散，这些重大事项呢，需要股东会开会的时候需要2/3以上表决权通过。那么如果达不到2/3的话，对于这些事项就通不过，那就这个事情就做不了，公司它就做不了这个事儿。所以说从表决权的比例来说的话，66.7%它是一个绝对控制权。那再一个呢就是相对控制权，51%，半数以上。其实呢在公司法中没有关于半数以上相对控制权的规定，但是我们根据一个经济民主原则根据一般的民主原则，都是少数服从多数的。那么在这个公司的股东会做决议的时候呢，它是采用的一个经济民主原则，就是采用的资本多数决。资本多数决它也是一个少数服从多数原则，就是说因为对于公司来说股东的权利它来源于股东对公司的出资，所以说股东的出资跟它的股权呢一定是对应的就是说我们不考虑其他设计因素的话最基础的就是我作为股东，我的权利大小就来自于我的出资。所以呢最初就我们最基础的讲股东会做决议的时候，他要遵循的一个原则就是资本多数决原则那就是出钱多的那肯定是表决权比例要高那最终呢股东会做决议的话，他是遵循一个少数服从多少数，就是指的表决权的少数你表决权占不到50%的话，你对这个事情就通不过，这个是相对控制权。那还有一个呢，就我们俗称一票否决权什么是一票否决权呢？绝对控制权是要达到67%，达到2/3。那如果说某一个股东或者某几个股东合计持股达到34%的话，那其他股东合起来它就达不到67%了。所以说，如果34%的股东不同意的话，这个股东会决议也是通不过的这个就是一票否决权。那么跟控制权相关的还有两个比例比较重要的，一个是10%，就是提议召开临时股东会会议的权利。那我们后面会详细再说股东会的会议呢，它有定期会议和临时会议。定期会议呢，它是按照章程规定的一个期限召开，但是在公司经营管理过程中可能有一些重大事项需要股东会来表决，那这个时候呢就需要召开临时会议。那临时会议的召开呢必须要有人来召集。那公司法规定代表10%以上表决权的股东呢是可以提议召开临时会议的，所以说10%也是一个很重要的比例。那还有一个重要的就是代位诉讼权股东的代位诉讼权的比例是1%，就是在公司的权利受到侵害以后这个我们后面也是做这么一个问题会也会说公司权利受到侵害以后，如果说公司机关呢怠于行使权利或者不能行使权利然后股东就可以代表公司以自己的名义进行诉讼。那么对于股份有限公司有一个要求，就是单股或者合计持股达到1%的股东才有权提起代位诉讼。那这是我们说的跟股权比例相关的跟控制权相关的几个重要的股权比例。这个呢当然我们说它主要是按照股东的出资比例来确定的，这个比例呢它没办法设计就是那你出钱多你占的这个比例就高比如说67%，那你的出资达到3/3以上，你肯定就能够占到3/3以上的表决权但是呢我们在做股权设计往往是对于一些科技型的公司或者网络公司，就是说人力资本比较重要的这些公司，我们就没有办法根据出资比例来确定公司的控制权。那你比如说两个人要合伙开一个技术研发的公司，那一个人出技术，那肯定是这个公司对这个公司而言出技术的这个人的重要性或者他的贡献要更大，所以说我们要对这个人出技术的这个股东的股权比例要分得更多，分配得更多。而对出资金的呢，它的股权比例占比较小这是我们在做股权设计的时候就不按照它的出资比例来做设计了就是如果按照出资比例来把握控制权的话就很简单就是说大家都是出资可能没有人出人力啊、资源呀、或者其他的这些要素。那我们在做股权业务的时候非常重要的一个呢，就是除了按照出资比例之外，我们怎么样去设计公司的控制权怎么设计公司控制权。那么常见的呢有这么几种类型，我们来一起来看一下。第一个呢就是表决权和分红权分离表决权和分红权分离，也就是我们一直在讲的
出资比例不等于股权比例，也不等于表决权比例，也不等于分红权比例啊。那就是说，对于出技术的这些人，他虽然出资比例小，但是你要给他更高的股权比例。那么这个更高的股权比例呢，股权比例又可以把它划分成分红权比例和表决权比例啊。那出技术的人呢，往往是一开始他出钱少，但是对于出资金的人呢，他投资的目的，他看好这个技术股东的技术，但是呢，由于他出钱嘛，他肯定是想要尽快的把投资收回来，所以说我们就可以设计。对于出钱的股东，他的分红权比例可以高一点啊，分红权比例高一点。对于出技术的股东呢，他的表决权比例高一点。这样的话，就把股权比例又进行了分解。那么通过这种方式来设计控制权的一个比例。那么对出技术的这一方来说的话，他要把握公司的控制权，那就只能通过表决权和分红权像分离的这种方式来设计。那第二种呢，就是预留股权，尤其在公司创始阶段，公司如果要考虑将来要融资，要吸引投资人进来要融资，因为公司在设立之初也要考虑今后如果要扩大规模，那公司肯定还是需要钱的。那需要钱的话呢，怎么办呢？我们可以通过股权融资的方式来进行。那股权融资的话，如果说你在公司成立、公司设立阶段没有预留出这个股权，将来要进行股权融资的时候，如果说全体股东能协商一致，全体股东的股权比例同比例稀释就没有问题。但是如果说将来对融资的这个事项呢，股东达不成协议的时候呢，你就会对融资就没法进行下去，可能就会有障碍。所以说我们会主张你在公司创设阶段呢要预留一定的股权，预留出的这个股权呢将来用于融资。那还有一个非常重要的用途，就是你预留的这个股权呢将来做股权激励。那我们知道现在这个几乎所有的公司都在做股权激励，或者说大家都看了这个股权激励的好处啊，就是说因为有你跟你同类的其他公司在做股权激励，他给员工分股权了，那如果说你的员工没有股权的话，那你的员工肯定不愿意了，他肯定就不愿意在你的公司了，那可能就会跳槽。所以说你要留住你的核心员工、技术员工，或者说你要吸引更高级的人才到你的公司来，那你可能要给他股权。所以说呢，在创设阶段一定要预留股权。那么预留股权的时候，这个预留的股权放在哪里呢？那有时候我们可能会设计把它做放在一个期权池里面，而这个期权池呢要有控制权，享有控制权，或者说要有一个大股东来控制这个期权池。那还有一种更简单的办法呢，就是预留的股权让大股东来代持，就是控制股东，就是这个公司股东当中的老大啊，就是能够把握公司经营发展方向的这个股东，让他来代持。这样的话呢，因为代持了一部分预留的股权嘛，所以说他的股权比例就相对的要高，就能够把握公司的控制权啊。这是第二种。那第三种呢，就是我们会设计同股不同权啊，同股不同权。这个呢，当然也是考虑到一个是将来如果要融资的话，所有的股东我们要同比例稀释的话呢，就会使得创始股东当中的控制股东他的股权比例被减少，股权比例减少的话，可能就会丧失公司的控制权。所以说呢，我们就可以在股权设计的时候设计创始股东他的股权享有的表决权，创始股东的股权他所享有的表决权和其他股东股权享有的表决权不相等啊。比如说我们就常说的 AB 股啊，创始股东啊，创始合伙人他持有 A 股，他的一股呢可能享有10个表决权，那么对其他股东呢持有这个股权称为 B 股，那么他的股权呢就一股一个表决权啊。因为有限责任公司高度自治，这个完全是公司内部自己可以决定啊，就股东完全可以在协议当中或者章程当中做出这样的一些规定。那如果说章程当中做出这样的规定，登记机关可能不给你登记的话，那我们就完全可以在股东协议里面做出约定。这是同股不同权。那再一个就是要注意的，就是在我们国家，在中国大陆，如果公司要上市，股份公司要上市的话呢，我们是不认可同股不同权的。这是第三种。那第四种对于控制权的设计呢，是投票权委托。这个呢就是创始股东可以和其他的小股东签一个委托协议。因为对于小股东来说，他可能大多数情况下，小股东呢他只是出钱，他对公司的经营方向、业务方向这些呢都完全不了解。那就是说公司的经营管理权呢可能都是大股东在从事，就是说大股东同时呢担任公司的董事或者是高级管理人员啊。大股东一般就是担任公司的董事。那么因为我们说董事会是公司经营管理机构嘛，那等于是大股东实际参与公司经营管理，他把握着公司的经营方向、业务方向、业务范围。所以说呢，对于公司的重大事项做表决的时候，这个小股东呢，因为他完全不了解啊，那到底是投赞成票还是投反对票，他自己没有数，那怎么办呢？小股东完全可以把自己的投票权委托给大股东，那这样的话呢，大股东投票权比例自然就高了，那以后再融资，就算投资人进来，大股东的表决权也不会被迅速的稀释啊。这是第四种。第五种啊，我们对控制权的一个设计呢，叫一致行动人协议啊。这个呢，实际上也是尤其在这个股权融资啊，或者说股权投资的协议当中呢，非常常见的。我们现在在做股权业务、股权设计业务的时候，公司在创立阶段、创设阶段，我们也会把一致行动人协议设计进去啊。就是说，创始股东和其他股东，包括一些创业团队的小股东，如果说意见不一致的话啊，将来对于某些事项表决的时候意见不一致的话，他们都要按照创始股东的意见来表决啊。这就是要和创始股东形成一致行动人啊，那就是创始股东同意这个事情可以做，那大家都同意，就是不站出来跟创始股东唱反调啊，不反对创始股东所做的这个决策啊。这样的话呢，这个事情就很好办。那么这些呢都是创始股东要把握控制权的一些方案。第六种呢是设立持股平台。持股平台呢也是现在非常常见的一种对
公司控制权的一种方案，要在做控制权设计的时候我们常用的一种方案。持股平台用的比较多的一个是在公司设立阶段，如果说股东人数比较多，而且呢小股东人数比较多的时候，那么我们可以把小股东放到一个持股平台当中去。常用的呢就是我们让小股东做这个有限合伙企业的有限合伙人，就是我们常说的 LP， 然后让创始股东呢做有限合伙企业的普通合伙人 GP。 这样的话呢，持股平台就设立一个有限合伙企业，有限合伙企业呢再做公司的股东啊，这样的话对于大股东来说，他不仅有自己的表决权啊，不仅有自己的股权比例，而且呢对于这个持股平台的表决权呢也是由大股东说了算，因为大股东他是有限合伙企业的普通合伙人。我们知道有限合伙企业的决策是由普通合伙人做出的啊，也就是说有限合伙企业呢他有一个执行事务部的合伙人，他就是普通合伙人，而有限合伙人呢他只有分红权啊，他没有表决权，所以说这时候就相当于把所有的小股东的表决权呢都改到了这个大股东，所以说大股东的表决权一定就会增加。通过这种方式设置它的控制权。那在创始阶段可以这样设持股平台。那当然呢在我们还有一个非常常用的，就是在做股权激励的时候。在做股权激励的时候，因为公司要给公司的员工或者说高管要分股权了要给员工分股权。但是呢如果说大股东担心给员工或者是高管分了股权以后会让自己的股权比例稀释会丧失控制权，那么就可以由大股东做 GP， 然后员工做 LP， 设置一个持股平台。那么设置这样持股平台之后呢，同样的由持股平台来持有这个公司的股权。那持股平台持有的股权比例实际上就相当于是由大股东持有，因为它是 GP 这个有限合伙企业的决议，有限合伙企业的决议就是大股东说了算。这是通过持股平台的方式来做控制权设计。第七种呢还有一个一票否决权。这里的一票否决权和我们前面说的 34%， 持股达到 34% 这个一票否决权它不是一个概念啊。就是我们说你在出资比例占到 34% 的时候，你的这个权利呢我们也可以把它称为是一票否决权。就是因为你占了 34%， 那么其他人合起来也达不到 67% 了，达不到三分之二了。所以说呢我们称为一票否决权。那在控制权的设计里面，我们说的这个一票否决权呢创始股东他不按照股权比例来设置一票否决权，而是按照他的人头比例来设置。就是说创始股东他就是一个人，但是呢对于一些特别重大的事项他有一票否决权。就是即便是他的股权比例表决权比例达不到67%，但是呢对于一些重大事项其他股东即便所有的股东都同意，创始股东如果不同意的话这个事情就做不了。所以说这个就是他的一票否决权。一般呢我们在做设计的时候，对于创始股东的一票否决权呢我们要设计他的一票否决权的行使的事项啊，就是说是对于哪些重大事项他可以行使一票否决权。如果说你的这个一票否决权的事项并不是重大事项，或者说并不会影响到公司的经营方向发展方向的话，随意的设置一票否决权的话，那对其他股东来说可能也会引起其他股东的不满意啊，因为我们说有限责任公司它具有着强烈的人和性，股东之间的这个人身信任基础非常重要，这也是我们在做股权设计的时候必须要考虑的一个因素。就是我们在给客户设计这个股权比例啊，或者是表决权比例，设计它的这些文件的时候，一定要考虑什么呢？考虑有限公司的人和性。我们一定要有这样的一个理念，就是我们不能作为诉讼过程中像诉讼律师一样，我们只是代表一方当事人，我们跟对方当事人一定是一个对抗关系。但是我们做股权业务的时候就跟诉讼业务完全不同。做股权业务的时候，我们的目标是促进企业发展。那么这个公司要发展，一定是股东和睦相处，股东相互之间没有分歧，他的所有的事情大家都意见一致，这才是一个最好的结局。当然呢，这个就是一个理想化的一个模式，大家都能够达成一致。但是至少我们的目标，我们作为律师要给客户提供方案的时候，我们的目标一定是要朝着这个目标发展啊，就是朝着这个目标去，把股东能够合得好、合得久作为一个目标来做。所以说呢，就是我们在设置一票否决权的时候，那觉得是对创始股东来说，一票否决权很好用啊。即便我持股比例不断被稀释，我达不到67%了，但是我只要在章程里面设置一个一票否决权，是不是这些事情只要我不同意就做不了啊？这个事情只要我不同意做不了，很好用。但是呢，如果说你一票否决权的事项太多了，那仍然是你大股东一个人说了算，这样的一个公司的话，可能就会影响其他股东的一个积极性。这是我们说的一票否决权。那还有第八个方案啊，就是把握控制权。怎么样把握控制权呢？可以通过控制董事的人选提名权或者是董事会的席位来把握控制权。我们知道董事会是公司的经营管理机构，而股东会呢它是权力机构。董事会董事他一定是股东会选出来的，那股东会在选董事的时候，如果创始股东他有更多的董事的提名权的话，他控制了董事的人选，控制了董事的席位，他当然就能够控制董事会的表决所以说他就会控制整个公司经营发展。这是我们说的关于控制权的设计，也是在我们做股权飞速业务的时候对于股权设计的一个非常重要的内容。这一讲就到这里，请休息片刻，活动活动您的颈椎，不要总做低头党，注意保护颈椎哦。 OK， 继续学习下一讲。
我们来看一下公司的治理结构啊。其实我们在讲表决权和这个分红权的时候呢，都提到，就是表决权怎么行使啊？你要行使表决权呢，一定是通过公司治理结构，通过公司的组织机构来行使的。所以说呢，我们看一下公司的治理结构。公司治理结构呢，就是由公司的三会一层组成的这样一个组织架构，包括公司的股东会啊、董事会、监事会还有经理。股东会是公司的权力机构。这个呢，就公司法都规定的非常明确。我们说公司法呢，它作为一部组织法，它主要规范的就是公司组织关系。那么这个组织关系呢，非常重要的就是公司组织机构的设置。那对于股东会来说，我们首先要明确公司组织机构当中的股东会、董事会、监事会、经理他们各自的职权、法定的职权。再一个就是他们的议事规则。那么对于职权来说，是首先是法定的职权是不能够随意变更的，就是法定的职权是不能够改变的。你在做股权设计的时候，股东会、董事会、监事会的法定的职权是不能改变的。你不能说，哎，原来公司法规定的股东会的职权，我在做设计的时候把它授权给董事会，这个是不可以的。因为我们把握这个公司治理结构，把握公司的组织机构，我们就要把每一个组织机构的性质搞清楚。为什么不能把股东会的职权授权给董事会呢？或者说你在做设计的时候啊，我就不要股东会，所有的事情都董事会说了算，这样行不行呢？这样行不行？那如果说没有任何纠纷的话，你的股东会可能形同虚设，你就是在登记的时候，在章程里面，你必须要有股东会、董事会、监事会、经理，有完整的一个组织机构。但是在实务当中，你在公司经营过程中，不要股东会，我所有的事情董事会说了算，董事会得做决策，那这样行不行呢？这样的话呢，如果说没有股东提出异议，股东的实际上等于你剥夺了股东的股权。那如果说股东自己同意认可，那你属于你公司内部的事项啊，公司内部自治范畴，法律是不介入的，法律不管啊。但是呢，你剥夺了股权，那这个股东权利受到损害的话，他一定会提出异议啊。那他提出异议的话，那你这种设计肯定就是无效的了。所以说，我们要明确股东会是什么呢？是公司的最高权力机关啊，就是我们公司法它就明确规定。有限责任公司的股东会是公司的最高权力机关，而董事会呢是公司的经营管理机关，监事会呢是公司的监督机关，经理是公司的日常事务的管理机关。很多人把它类比为是国家的一个机构，这个也是因为从公司法的条文表述上非常类似，但是呢实际上它和国家机关的设置它肯定是完全不一样的。那我们要知道的就是说我们在做股权业务的时候，虽然说我们现在说的这个都是公司法的基础的内容啊，非常基础的内容，但是你要真正在做股权业务的话，它是对公司法基本内容、公司法基本规定的一个应用。如果说你把里面的内涵、相关法律规定的原理吃不透的话，你是不会用的，或者很容易用错的，所以我们要把握。这股东会、董事会、监事会和经理这个三会一层啊，它的一个性质啊，首先它的一个性质。我们说股东会，就像刚才我们说的，股东会那是最高权力机关，那么它有权决定的事项，或者说它的职权范围，公司法做了明确的规定。你在做设计的时候就不能和公司法的规定不一致啊，不能违反公司法的规定。实际上就是说我们把握了这个。三会一层的职权，三会一层的性质之后呢，我们在做股权设计的时候就非常简单了，就是设计公司治理结构的这个模块的时候啊，我们说股权设计呢，不外乎就是股权的进入规则，或者说股东的进入规则，你怎么样才能成为公司的股东啊？怎么样才能取得公司的股权？进入规则，然后就是公司的治理规则。治理规则当中就是对股东来说，那你就是股权的一个行使了啊，股权的行使。你在行使股权的时候，通过什么行使呢？你一定是通过公司的组织机构，通过股东会来行使你的权利。在股东会上，你享有表决权，然后呢，你可以分红啊，还
还有呢，你要不要担任公司的董事、监事啊？这就是对股东的一个分工啊，就是说在治理结构当中，我们要解决的就是股东的分工、分权，还有分红啊，分红或者分利。然后呢，公司啊，这个股权设计还有一个模块就是，就是股东的退出规则啊，那就是进入公司治理、退出，这就是一个完整的股权设计的系统。我们要做的股权设计的系统，所以说呢，我们要把握公司法对这个公司治理结构到底怎么规定的，然后在公司法的这个框架之内，对客户提出的这个股权架构啊，或者说对根据客户的要求去设计他的公司的股权架构。那我们具体来看一下公司法规定的股东会它的职权有哪些？公司法列举了股东会的十项职权。这十项职权呢，总体上来说，它是决定公司的重大事项。啊，一个呢就是，公司法规定股东享有的权利，包括选择管理者，资产收益，还有重大决策权。啊，就是公司法在总则部分就规定了股东的权利，包括选择资产收益、选择管理者和参与重大决策的权利。所以说呢，股东会的职权呢，就是围绕着公司法规定的资产收益、选择管理者和重大事项决策权展开的，就是列举的这些内容，列举的这十项啊，列举的十项内容，它就不外乎这三个方面。所以说呢，股东会有权选董事、监事啊，就是说，董事呢一定要由股东会来选，没有经过股东会选，这个董事的任命可能就是违法的、不合法的。再一个就是我们特别要注意的，就是公司法规定了股东会职权当中的第十一项是公司章程规定的其他职权。什么意思呢？就是除了前面这十项之外，公司章程规定可以规定股东会的其他职权，但是我们要注意，公司法没有说公司章程另有规定的除外。那是什么意思呢？就是说前面的十项职权，你章程是不能去更改的啊，你不能在章程当中把股东会的职权放到监事会啊，或者放到董事会。那当然一般是不会放给监事会的啊，放给董事会那是不行的。这是一个。再一个呢，就是对于股东会的这些职权啊，股东会的职权呢，如果说全体股东以书面的形式表示同意的话呢，可以不召开股东会会议。就是说股东会它的职权，它行使职权的方式是怎么行使呢？股东会作为一个权力机关，它具体怎么行使职权，就是要召开会议啊，召开会议。那股东会会议呢，有定期会议和临时会议。定期会议呢，一般是章程规定多长时间召开一次啊，半年召开一次或者一年召开一次。但是呢，不召开定期会议的情况下，也就是说闭会，我们常说的闭会期间，那如果说公司有重大事项需要做决策呢，怎么办呢？那就必须要有临时会议啊。那你而且呢，公司法规定了临时会议呢，可以由代表十分之一以上表决权的股东提议召开，也可以由三分之一以上的董事提议召开，或者由监事会提议召开啊。这是关于会议的种类啊。再一个呢，就是关于会议的一个流程啊，这个也非常重要。股东会它作为一个公司的权力机关，它是作为一个公司的机关的，因为公司它是一个组织机构，那么它的意思表达就必须要通过公司机关来进行。那么公司机关要表达公司的意思，而公司的最终的权利人是股东。就是说公司的意思，公司的虽然说股东和公司是独立的人格，但是呢公司的最终的利益受益者是股东。所以说对于公司作为这个组织机构，它的意思表达机关必须要按照法定的这个程序来召开会议，最终做出一个表决。所以说呢，股东会的会议召开流程呢也是非常重要的。对于股东会会议的召集，一般是由董事会召集啊，董事长主持。再就是会议呢要提前通知股东啊，因为你要开会嘛，股东会要对重大事项做表决，那你就必须要提前通知股东，股东才知道什么时候开会啊，是吧？股东要开会才能行使自己的表决权嘛，那他不参加会议的话就没法行使表决权。所以说会议通知也要严格按照法律的规定或者是章程的规定。那再就是股东会做决议的时候，这个表决权的比例的问题啊，就是公司法明确规定的，对于
修改公司章程、增减注册资本、公司合并、分立、解散、变更公司形式，这些事项呢是需要代表三分之二以上表决权的股东通过。那么对于其他的普通事项，就只需要按照少数服从多数的原则、资本多数决原则，由代表半数以上表决权的股东通过就可以了。这是关于股东会的决议。那么像接下来就是董事会了啊。那首先董事它是由股东会选出来的，那董事会是公司的经营管理机构、经营管理机关，或者说对公司经营管理，董事会是有决策权的啊。它是经营管理机关嘛，所以说经营管理的事项是由董事会做决策。但是呢，对于公司的公司的发展方向啊，公司的业务方向这些重大事项呢，董事会制定了方案以后要报给股东会啊，就董事会它是对股东会负责的，要股东会最终做决策。这是股东会和董事会之间的一个关系。所以说呢，很多人认为，或者在学理上有观点认为，股东会和董事会之间它是一种委托管理关系，就是对于股东来说，他出资设立了一家公司，创设了这样一个法律主体，从法律上立制了这样一个盈利性的主体，但是呢，股东他通常没有管理经验啊，没有管理经验，他不懂公司的经营，那么他就可以委托一个懂公司经营的这样一个组织来对公司进行经营管理，会通过股东会会议的形式选举出董事，组成董事会来具体经营管理公司。所以说股东会和董事会的关系就是一种委托经营管理的关系啊。那么董事会因为他是拿工资的，拿报酬的，但是就这个公司经营的好不好呢，如果说他董事会成员不是股东，不具有股东身份，他仅仅是董事的话，那么他只是拿工资拿报酬。所以说公司经营的好坏跟他的直接利益没关系，或者说跟他的利益没有直接的关系。那董事就可能在经营公司的过程中为自己谋取私利，损害公司的利益。所以说对于董事的行为还有经理的行为要进行监督，所以就有了监事会。股东会选出监事，组成监事会，监事会的职责就主要是监督董事和经理的经营管理行为。那这就是一个公司的组织机构的一个三会。那么经理是干什么的呢？就是董事会是一个经营决策机关啊，但是公司的日常经营活动必须要有人负责。那么这个由谁负责呢？就是董事会在聘任经理来负责公司的日常经营活动啊，然后呢聘任经理或者副经理、财务负责人这样的一些高级管理人员来负责公司的一个日常经营活动。这就是公司的一个三会一层这样一个完整的组织架构。那么对于我们股权律师来说，我们在做股权非诉业务的时候，在给公司设计股权架构的时候，对于公司组织机构的设计也是一个非常重要的方面啊。就是说你在设计股权架构的时候，你不能仅仅说哎你的股权比例怎么分啊，出资方式怎么确定啊，股东之间股权比例怎么分，分完就没完就完了啊，不是这样的。那你的对于公司的治理这一个模块也是非常重要的啊，设计公司治理的，那你就是对于公司的组织机构、公司治理结构也要做一个做一个规划，做一个设计。这是关于公司的治理结构。这一讲就到这里，如果您有什么疑问或者想说点什么，请留言评论，请继续学习下一讲。
接下来呢，我们再来看一下非常重要的股东的表决权的一个作用或者是一个结果。那我们说股东的表决权，它是股东的一项非常重要的权利，或者说股权的一项非常重要的权能。表决权它属于股权当中的共益权，也就是它是股东共同利益的一个体现，就是说行使这种权利它是为了股东共同的利益或者为了公司的利益。那么关于行使表决权，它就是要形成公司股东会的决议，或者说要形成公司的决议。那我们先来看一下关于公司的决议。那公司决议呢，它是怎么形成的？公司决议是怎么形成的？公司的决议实际上呢，主要就是股东会的决议啊，因为股东会的决议它就是公司的意志啊，全体股东通过召开会议的形式，按照法定的或者章程规定的表决程序议事规则，最终做出决议啊，做出这个决议，它是公司代表公司的意志。所以说对于公司决议，我们要掌握公司决议的性质。那公司决议是一种什么样的行为啊？什么样的法律行为呢？这个民法做了规定，就公司决议呢，它也是一种民事法律行为，就是它是按照法律或者章程规定的议事方式和表决程序做出的啊。那么只要是按照法律规定或者章程规定的议事方式和表决程序做出，那么这个决议行为就成立了啊，依法成立的这个民事法律行为它就立即生效了啊。这就是说决议本身它是一个民事法律行为。那么它和一般的民事法律行为和其他的商务民事法律行为或者说多个主体之间的民事法律行为有什么样的区别呢？就是这个决议行为呢，它要符合法律规定的或者章程规定的标准才能成立啊。就是你比如说公司的决议，就是股东会决议呢，它必须要严格按照公司法规定的以及公司章程规定的议事方式和表决程序来做出这个决议才能成立。再一个呢，就是决议行为呢，它原则上仅仅适用于公司内部啊，法人或者是法人组织内部的一些决议事项啊，这是关于决议。那么在决议部分呢，我们特别要注意的就是决议的无效、决议的可撤销和决议的决议的不成立啊。就是对于决议什么情况下，我们对决议的一个效力怎么去判断啊？前面呢，我们说了，在股东会做决议的时候，他要股东会开会，他要有法定的一个流程，由谁召集，谁主持，最终怎么样，在股东会上怎么样形式表决权，议事规则是什么样的，表决程序是什么样的，最终做出这个决议，做出这种民事法律行为啊。那么如果严格按照法律规定的这个程序做出的决议行为啊，做出的股东会决议，那它就是有效的。但是如果说你的决议的内容啊，决议的内容违反法律行政法规啊，决议的内容违反法律行政法规，那么这个决议就是无效的。因为决议行为它是民事法律行为，那民事法律行为如果违反法律行政法规，那一定是无效的民事法律行为，这个和我们民法的这个理论是完全一致的啊。所以说呢，公司法也明确规定了，如果决议的内容违反法律行政法规，那么就会导致决议无效。那再一个呢，就是决议可撤销是什么情况呢？那公司法严格规定了决议的规定了股东会的召集程序。那如果说股东会你在召集过程中违反了法律规定的程序啊，违反了法定的程序，或者说你的决议的内容虽然没有违法，但是决议的内容违反了公司章程，那么这个时候呢，对于这个决议，对于股东会的这个决议，有异议的股东就可以在决议作出之日起的60日内申请撤销啊，申请撤销。这个呢，就是对决议的一个效力判断的问题。法律规定的非常明确。这里呢，我们要思考一个问题，也是我在这个代理诉讼案件的时候遇到的一个问题，就是说，原告能不能提起确认公司决议有效的诉讼？就是我们前面说了，决议无效和决议可撤销的情形，那就是说，如果说决议内容违反法律行政法规，那么对决议内容持异议的股东就可以提起决议无效之诉啊，请求法院确认决议无效。如果说决议的这个程序，股东会的召开程序违法，或者说决议的内容违反章程呢，持异议的股东就可以申请法院撤销这个股东会决议。但是我们在实务当中遇到了这样的一个案例啊，就是公司的监事按照法定的程序召开了公司的临时股东会啊，因为这个它是一个什么样的背景呢？就这个公司呢也是多年不分红，而且呢原来的执行董事任期届满之后呢，一直没有选举新的执行董事，所以说呢这个后来股东之间呢也有发生了一些经营管理方面的经营方向上的分歧，那这个公司原来的执行董事和监事呢都是公司的股东，那股东之间发生分歧之后呢，这个监事呢就提议执行董事召开股东会啊，召开股东会会议来讨论公司的这个经营发展的一个方向。再一个呢，就是要选举公司的执行董事和监事，因为执行董事和前一届执行董事监事任期届满了，所以要选举新的执行董事和监事。那么公司这个监事呢就向执行董事提议召集股东会，但是呢执行董事不召开啊，执行董事不召开的情况下呢，那么监事根据公司法的规定，监事就可以提议召开股东会。那么这个监事他同时是股东，他就提议召开股东会，完全按照公司法规定的程序召开了股东会，最终做出了股东会决议，选出了新的执行董事。选出了新的执行董事之后呢，但是原来的执行董事呢他就不交权啊，他就拿着公司的公章证照不认可股东会决议。那但是呢他也不提异议，不向公司提股东会决议无效的诉讼，也不提撤销之诉，等于是他一直控制着公司，因为他原来是执行董事，所以说公司的公章证照全部都在他手里，他控制着公司。那这个担任监事的这个就另一个股东，他作为监事就召开了这个会议，最终做出了决议，做出决议选出了新的
执行董事，而且呢新的执行董事担任公司的法定代表人。那么这个新的执行董事呢，作为法定代表人，他就代表公司起诉了原来的执行董事，要求原来的执行董事返还公司的公章证照。那么提了这样一个诉讼，这个诉讼起诉之后呢，当时法院法官的意见就是，原告呢应该提起确认股东会决议有效的诉讼，他认为应该确认股东会决议有效。所以说当时呢，我们在这个案件当中就发生了一个争执就是说有了不同的意见。实际上呢，在司法实践当中，对于原告能不能提起股东会决议有效的诉讼呢，是有不同的判例的有不同的判例，不同的观点。但是我个人呢是主张原告是不需要提起确认股东会决议有效的诉讼的。为什么呢？有这么几个理由。一个呢，就是你提起确认股东会决议有效，根本不存在诉的利益，对于原告来说没有诉的利益。另外呢，就是那你提起股东会决议有效的诉讼的话，被告是谁呢？也只能是公司因为你诉的是股东会决议嘛，被告也是公司。那这样的话呢，你就把公司卷入诉讼当中去了。而且呢，股东会决议做出之后，对于原告他的权利和地位并不存在影响。再一个呢，就是我们要提这样一个诉的话呢，相对来说它是对司法资源的一个浪费。那还有一个问题，就是确认决议有效的诉讼是不是违反了意思自治原则？那我们一直在讲公司的自治原则公司自治原则，公司股东会公司的治理结构，它属于公司的一个自治范畴。那么你股东会做出的决议，如果说没有股东提出异议，也没有股东提出撤销，没有股东提出确认无效，也没有股东提出撤销，说明股东是没有异议的。那像我们这个案件当中的话，这个原来的这个股东，原来的执行董事，他也是股东，但是他不提异议的话，就表明他没有异议。那股东之间对股东会决议的内容没有异议，法院凭什么要去确认股东会决议有效呢？那这样的就是你法院要确认股东会决议有效的话，会不会违反了这个民商法的一个当事人的意思自治原则呢？那我个人认为，从这么几个方面，我们是不主张这个原告向法院提起确认股东会决议有效的诉讼的。那当然呢，如果说我们提起这个公司证照返还诉讼的话呢，法院也要会审查股东会决议的效力因为返还公司证照的这个诉讼前提呢，是你的股东会决议要有效，是吧？股东会决议有效，那你选出来的这个执行董事担任公司的法定代表人，你才有权利代表公司提起这样的一个诉讼，而且呢，才能有权要求原来的公司公章证照的持有人向新的法定代表人来返还。那所以说他也会主动的去审查，但是呢，你单独提这样一个诉讼的话呢，是没有意义的。这是关于股东会决议的问题。再一个呢，就是还有决议不成立的问题。对于决议不成立呢，在公司法的司法解释4做了一个规定，就是什么情况下决议不成立呢？因为我们说股东会决议呢，它一定是要召开会议，召开会议。那么如果说召开会议决议的内容违反法律、行政法规，我们可以认定它无效。如果说召集的程序违反法律，或者说违反公司章程内容违反公司章程了可以向法院申请撤销。就是说不管是无效还是可撤销，它都是股东会开会了，决议已经成立了。那么什么情况下决议不成立呢？就是公司法解释4呢，它是列举了几种情形。这几种情况呢，一个是没有召开股东会，还有呢会议对决议的事项没有进行表决，还有出席会议的股东的人数或者说股东所持的表决权数不符合公司法或者是公司章程的规定，还有会议的表决结果没有达到公司法或者公司章程的通过比例。那么这些情形下呢，都构成决议不成立就是说决议不成立呢，它实际上是一个事实判断问题没有开会，那当然决议就不成立，决议无从产生或者说你在表决的时候表决权数没有达到法定的或者章程规定的这个要求，所以说同样的呢，这个决议无从产生。而决议的效力问题决议的效力问题它是一个法律价值判断的问题这是有关股东会决议的问题。嗨，我是天文了，恭喜您获得1.35课时，请关注协会的培训截止日期，错过日期协会充值的点币就会归零，请务必在协会培训截止日前购买点币哦。OK， 请继续学习下一集，祝学习快乐。